速度很快吗？速度不重要，我看起来很惬意吗？不重要。生气了，生气了！你知道我力气要多大吗？你知道吗？怎么办？我觉得他去别的地方了。我是谷阿莫，欢迎收看《莫名其妙》。在这个节目里，会有一些莫名其妙的人问我一些莫名其妙的问题，那我们就莫名其妙的开始吧。老板，有鉴于呢，前面每次玩海龟汤都会被骂，所以我们最近很认真的练习玩海龟汤了。我们有改变了一下我们以前回答的方式，所以打算再来试试看，跟老板玩玩看海龟汤。我们很认真的想改进，这是一个很累的游戏，真的帮大家复习一下游戏规则。这是一个恐怖的推理游戏，我们会先说故事的开头跟结局，你要用是非题的方式来提问，我们会回答你是不是跟不重要这3个答案，让你利用这些答案来推理出故事过程，推理出完整故事就算答对咯。还没开始猜就不耐烦，不耐烦了起来。期待一下，期待一下。对。晚上，男子喝醉了，他走到一间公厕，想上厕所，但公厕里面有一个人正在打扫，于是他便离开公厕回家了。隔天，男子看到了新闻，才知道昨晚那间公厕发生了一起凶杀案，他觉得有点不对劲，仔细思索了一下后，才感到毛骨悚然。昨晚公厕里究竟发生了什么？有一个人一边拉屎一边吃谷阿莫凤梨酥，真的有点恐怖哎。晚上男子喝醉了，喝醉2个字和剧情有直接的关系，算有是，意思就是说他不喝醉未必会引发后面的问题。引发后面的问题是哪一部分的问题？就是我现在在问的是喝醉到底重不重要？他不喝醉是不是也会发生后面这一连串的事情？没有任何影响，那本质上跟喝醉无关，我就先滤掉喝醉了，我不在喝醉这件事情上大做文章。喝醉有影响结果是，他为什么要喝醉？他可能去聚会，他可能去买谷阿莫凤梨酥，边吃边疯狂的植拍啤酒。入谷阿莫凤梨酥。他去一间公厕上厕所，有一个人正在打扫，对，这个打扫的人就是隔天新闻报道的凶杀案凶手，是。所以他毛骨悚然啊，他猜完了，没猜完，没猜完呢。啊，没猜完，就是他看到了什么呀？所以他看到了男子在打扫，清理血迹，不是，清理肉块，不是，清理尸体，不是，清理某个东西，不是，不是，厕所里面有一个人在打扫，这个打扫的人就是凶手，这个凶手没穿衣服，连内裤也没穿。哦，真的吗？乱讲的啦。哦，他上厕所的时候一定是没有觉得怎么样啊，他没上啊，他想上，但看到有人在打扫，所以他就没上，他就回家了。你没写，你没写，他没上。有啊，他说公厕里面有一个人正在打扫，于是他便离开公厕回家了。他可能尿完了，所以他离开了。我刚刚是这样想的啦。哦，那也可以啊。哇哦，所以他有没有上完厕所才回家这件事情应该不重要。是，对，不重要，反正他就是回他去家。厕所里看到一个人在打扫。对啊，你喝醉了会有什么样的状态？就反应不佳，判断力差。他可能把这个凶手看成是可他喝醉了，其实他根本就什么不记得。这个打扫的人也是死者，不是，他是凶手啊。凶手也可以当死者。不是，看自己，死者在厕所里，是，为什么犹豫这么久啊？难道他只是接近？没有，他在里面。死者在厕所。男子去公厕的时候有直接看到死者，是，但是他喝醉了，是，他以为这个死掉的人只是在地上睡觉之类的，不是，他喝醉了，他看到了一个死人，但他没有意识到这个人死掉了。是，那凶手去哪了？你先不要管。你先告诉我，他有没有意识到死者当下是死亡的？他有没有？你要问一个。好，他走进厕所，看到有一个人在打扫，还有一个人躺在地上。不是，不是，前面是，后面不是。我在想说，我要先猜这个死者是呈现一个什么样的死态吗？死者的死态不重要，不是，所以死者的死态很重要哦。是的，死者被剁碎了，不是，死者的尸体是完整的，是啊，那也没有死得很惨嘛？怎么这样子？不是，我们在分析案情。男子去上厕所的时候，当下的状态，他没有认为那个死者是死的。是，那我再确认一次哦。这个男子喝醉了，可是他进厕所，他很清楚的知道厕所里有2个人。不是，很会问呢，真的哎，问到关键了啊！可是我刚刚有问你说他有看到死者吗？你又说有。有啊，但他进厕所里又没有看到2个人。怎么办？我觉得他去别的地方了。再来一次，他进厕所，先看到打扫的人，是，又看到了另一个人，不是？凶手根本就不是在打扫厕所，是，但这个男子喝醉了，他以为凶手在打扫厕所，是，所以凶手可能做了某一个动作，是，这个动作让意识不清的人以为在打扫，实际上在杀人，不是，实际上在清理尸体，不是。但总之，凶手做了某一个不是打扫的动作，但被当成是打扫。
扫。是在厕所里不是做打扫的动作，还能被当成打扫，然后又是出自一个喝醉的人的描述。我应该先猜凶手怎么杀人。不重要。哦，我走进厕所，看到一个男子，看到一个凶手，看到一个人正在做某一个动作。为什么看起来会像打扫呢？我喝醉了，我就以打扫为他在打扫，结果我回家看新闻才发现毛骨悚然。凶手拿着东西，是他有拿东西？凶手拿的是打扫用具，不是，凶手拿的是凶器，不是，啊，凶手拿的是尸体，是。生气了，生气了。凶手在扛尸体，是凶手把尸体反过来，是用尸体的头是拖地，对，好笑哦。所以不用猜凶手为什么要这样做。我觉得你已经把他整个完整剧情讲出来了啦。对，正那剧解情有讲说凶手为什么要这样做吗？有，但是我觉得已经猜出来了，主要就是猜出他在那边这样子。不是啊，我们什么情况下需要把一个人当扫把拿起来这样扫？好，那你先听我说正解。我不用猜哦，因为我坐在这里这一刻，我不知道他为什么要这样对那个尸体啊。好好好，他为什么要把他当拖把？他正在杀那个人，不是，那个人已经死了，是，死掉之后把他拿起来，在地上这样划，我要磨掉他的器官哦。不是？我是凶手，为什么要这样做？就蛮想知道什么情况下我会把一个人带过来这样子啊？对啊，为什么？我的速度很快吗？速度不重要，我很用力吗？不重要，我面目狰狞吗？不重要，我看起来很惬意吗？不重要，死者是成年男性吗？不是，把一个尸体这样举起来，这样扫，你知道我力气要多大吗？你知道吗？很重。一个普通人就当你50公斤就好了，你试着2只手这样子去握一个50公斤，然后还要这样子晃，还是其实他根本没有在拖，他只是这样子扶着。可能吧。他应该有在可能吧，就表示做吧剧情没有写。可是他看起来就像在打扫啊。我到底为什么要这样子搬一个尸体啊？他在运送尸体，不是，反正剧情有写他为什么那么做嘛，有跟放血有关。无关？你在看是题目啦。哦，我看完了。怎么会没有联想到？才知道昨晚那间公厕发生了一起凶杀案，他觉得有点不对劲，仔细思考了一下，才发现哦，昨天那根扫把原来是一个死掉的人啊，所以死者的头发很长，应该是吧？死者是因为头发长度问题导致凶手把他这样子，不是，要这样扫呢？还是他其实是这样子要干嘛？把东西甩干的感觉、不啊？是他，为什么要这样做啊？为什么要把人家倒过来？对啊，他想要把死者的血都集中到脑袋，不是，脑充血啊！他已经挂了，没差吧？喝醉的男子没有进厕所之前，凶手就已经抓着死者这样子了。不是，不是，所以凶手是特地做这个动作是给喝醉的男子看的。是，那就猜完了。对啊，你刚刚一直卡在那里，我想说，你已经猜到了，你怎么还想继续猜？哇，那这个凶手很有才哎，他对喝醉这件事情很了解。真的。公布一下正解：昨晚男子进厕所时，由于灯光昏暗，依稀看见一个男人拿着拖把在拖地，所以他才离开。但看完新闻后，他发现那个拖把其实就是那位被杀害的女性。凶手把被害者倒着提在手上，假装正在拖地。所以我算是快的猜完这一题。不算，我觉得我比你快。好，下一题。有5个人下雨天一起走，他们都没有撑伞，同时出发也同时抵达目的地，却只有1个人没淋湿，其他4个人都湿了，为什么？他要穿雨衣，不是，有人帮他撑伞，不是，他不是活的人。谁？那没有湿的人不是活的啊！是哇，海龟汤已经玩到出妖魔鬼怪类型的喽。我是鬼啊，所以我猜完了啊。啊？没有淋湿的人，因为他就不是人呐，他鬼啊，不是，他不是鬼，他不是活着的人，是他是死掉的人。是，那死掉的人为什么不会淋湿？不知道。为什么嘞？啊，就4个人在运尸体啊，对不对？那为什么不会淋湿？对啊，运的时候也会淋湿吧？搬的方法吧。怎么怎么办办？？所以我们这一题主要猜测怎么办，是还是否？是，好烦哦。这个尸体没有装箱，不是，所以这个尸体有装箱，是，好烂哦。你还是要完整讲完。就是有4个人杀害了1个人，接着把他装进一个箱子里，4个人扛着这个箱子到荒郊野外要把它埋了。好快啊！对，差不多了，但你有点延伸太多了。正确答案呢，他只有写说，因为4个人抬着一口棺材，第5个人躺在棺材里。老板，你跟我一样快哎。很快。海龟汤就这样了，没有啦，我们还有其他恐怖的。我们想说今天先来点简单的。太 easy 了，是题目太 easy 还是我太厉害？应该是题目太 easy。嗯我们出了2个这么 easy 的题目，我觉得大家会说你们又水了一点。
原本这个可能会看我绞尽脑汁，然后是一个很完整、很长篇的节目，可是我太强了，就很快就猜完了。怎么办？大家也可以留言分享一下这2题你有没有猜对？我们真的不是要随意集，就是他们也没有预想到我这么强。老板太强了，真的。为了奖励我如此的强，你是否应该要买1盒谷阿莫凤梨酥？买爆，要买爆，对不对？好了，大家也可以留言在下面分享一下这2题你有没有猜中真相呢？然后记得不管有没有猜中，都帮我们订阅或买个谷阿莫凤梨酥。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